你好，我是 Clement。一般咳嗽时，大部分的人会先到药行购买咳嗽药物，舒缓不适。不过，如果在近期有服用咳嗽药的民众，可要注意了，因为卫生部旗下的药物管理局宣布召回含有福尔可定成分的咳嗽药物。卫生总监丹斯里诺西山表示，福尔可定药物是一款用于缓解和抑制成人和儿童咳嗽的药物。在我国，这款药物被归为 C 组管制药物，不需要处方就可以获取。然而，当局却检测出福尔可定药物成分存在安全风险。病人如果在过去12个月内曾服用过这款药物，在手术过程中使用肌肉松弛剂或者神经肌肉阻滞剂的话，可能会产生过敏反应，甚至可能导致死亡。截至目前，国家药剂监管机构属下的国家药品不良反应监测中心已经收到12宗使用福尔可定药物后出现17种不良反应的报告。诺西山说，尽管还没有接获因福尔可定药物出现神经肌肉阻滞剂过敏的投报，但基于外国研究的证据和数据，卫生部决定召回这款药物。卫生部提醒正在服用感冒咳嗽药的民众，注意查看产品包装的标签或者说明书是否含有福尔可定成分。如果发现药物含有该成分，则应该马上停止服用，并向专业医护人员询问替代的治疗药物。与此同时，那些需要接受手术并且要完全麻醉的病人，如果在过去12个月内曾服用含有福尔可定成分的药物，则必须要告知医护人员。谢谢收看，我是 Clement。更多的新闻资讯报道，请继续留守陪伴着你的 TFM。